革命以来，人类得到了前所未有的物质财富和享受，但是对大自然的开采和利用，也伴随着严重的室内空气污染问题。空气中和物体表面存在着各种传播性的病原体、细菌、病毒、异味以及其他有害的颗粒物和有机污染物等，让人感到身心疲惫，甚至导致各种疾病。人们80%的时间都是在室内进行各种活动，室内空气污染程度常常比室外空气污染严重2至3倍，在某些情况下甚至可达100多倍。随着科技的发展，传统的消毒净化技术，如 HVAC 暖通空调过滤系统、UV 紫外线、臭氧、静电等方式，已无法满足我们对空间消毒净化的需要。结余低温等离子净化技术，运用物理学、化学、生物学及环境工程学的理论知识，当空气在外部特定能量下会发生电离，产生大量正负离子团，主动捕捉空间中的病原体、细菌、病毒、异味以及其他有害的颗粒物和有机污染物等，并瞬间破坏有害物质结构，使之失去活性。整个过程模拟大自然的自我净化，完美实现人机共存，节能环保，无耗材，无二次污染。随着低温等离子技术不断成熟，该成果已经广泛应用于教培机构、医院、公交车、电梯等公共空间、消毒净化领域以及食品、生物制